算不多，买耳机还想要全能，要深度降噪，要超长续航，要低延迟游戏模式，还要佩戴舒适，要颜值在线，甚至还要 HiFi 音质。以前可能没有，但现在大厂惠普直接扔出一个王炸，原来旗舰的配置，现在不到1张就能轻松拿下。灵动的渐变配色，佩戴时尚感拉满，这个质感简直仙品。13毫米超大动圈搭配 HiFi 音质，在一副耳机里感受到了剧院式的沉浸氛围。高配蓝牙5.4 0.038秒游戏模式低延迟，开黑也能快人一步。改良了更贴合国人耳道尺寸的半入耳设计，9代无感，户外跑步不掉落，午睡侧卧不压耳，还有 ENC 通话降噪功能，超强续航，1周一充。真不愧是惠普大厂出品，花小钱办大事，强烈推荐亲自体验一下。